妈都说我黑的她自己都认不出来了。来部队大家都是做出了很多的牺牲的，我经常看我原来的照片，觉得那个时候真的挺好看的。现在呢，我觉得我什么时候最美，就是我在坦克上，我站在那儿开得很快，然后那个风吹在我脸上，沙子打在我脸上，那个时候我才最美。